今日头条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耳科赵医生啊。时间很快，这周转眼就到了周四，感觉好像昨天刚录的周一的视频似的啊，哗哗的。周四啊，咱们的门诊，哎呦，今天这个老铁来了不少啊，来了不少。今天的内容呢，前面有两个是钢块啊，后面有。两个是一些比较大块的真菌啊，因为真菌普遍的话，要么就是粘坨的这种比较多，要么就是干片的啊。真菌大的体积大的不是特别多啊。今天主要就是这两个内容。这个好像啊，对，这是个老人啊，这是个老爷子，家里孩子带过来的啊，孩子带过来的，说听力不好，这个是咱们。粉丝朋友在评论里经常说的啊，说这个老人爷爷啊、奶奶、姥姥说这个听力不好，会不会这个是耳屎多堵造成的？这个可能性很小啊，这个说过很多次了。单纯的叮咛栓塞对听力造成的影响啊，极其的弱啊，几乎可以忽略吧啊。日常生活你要是说拿机器测，它能测出来。但平常生活交流的时候啊，叮咛栓塞造成的影响基本上是可以忽略。很多人都会奇怪说，这个我刚才评论里特别多的一句话就是说，哎，堵成这样能听得见吗？真听得见，而且自己他都没什么察觉啊。你叮咛栓塞的话，特别是单纯的叮咛栓塞这种干的啊，它这个声音依然能够，会顺着这个外耳道的缝隙啊，或者是，还有一部分是经过骨传导啊，就是声音是空气当中的声波会直接经过我们的颅骨啊，直接传到我们的内耳，就外耳道完全封死了啊，也不是说一点都听不见啊，所以说很多叮咛栓塞呢，在没有耳内镜条件处理的时候啊，很多医院是用采用浸泡冲洗，本来没什么感觉啊，无意当中说体检发现说这个耳朵里的耳屎多，去医院吧。医生说：“那你点药吧。”一点，哎，我这来之前还没事，怎么点完反倒听不见了呢？因为这钢块啊一膨胀，把它周围的缝啊全部都填满了啊，所以这个传声效果就会差一些。因为单纯的鼓捣的话，它传声的效果不如气传导好。所以说就是这个问题。至于叮咛的这种块呢，有耳内镜的情况下啊，直接清理就可以了。少数啊，极少数就是那种上顶天下顶地的啊，确实，在尤其是在没有内镜的条件下啊，那必须得先软一软，咱不能霸王硬上弓啊，人疼的他也受不了啊，这不是说胆脂瘤咬咬牙，这个叮咛泡是能泡软的啊，但是小孩儿得小心了啊，这个小朋友三四岁这种小朋友耳朵里经常有东西堵上啊，有些还挺硬。你这个点药之前先琢磨一下，你孩子能不能配合啊？这个钢块一点泡发了以后，这个有时候胀着不舒服，他本来就不愿意被医生去弄这个，他难受的时候就更不愿意配合了。你这时候就会很尴尬，而孩子还在那边老嚷嚷点都不舒服，但是真让医生来操作的时候，他又不配合啊，就很尴尬吧？医生也晾那儿了，孩子也晾那儿了。所以，如果孩子不配合，耳朵干燥的情况下，单纯的叮咛栓塞，不要强行去弄啊。我的习惯是，如果孩子能够很稳定的坐在那儿啊，把他我那我们就请试试看。如果孩子哭闹得很严重，这东西根本不是摁着就能搞成的事。很多家长觉得我摁到那儿，你给我夹一下，哪有那么简单？你看着我视频好像挺容易的啊，那孩子一动，那这钩子我可躲不了那么快啊，这个。之前都是有血淋淋的教训的啊，所以说小孩呢，如果不配合，也别去点了，也别去点了。点完以后，他依然不让你动啊，一样的，好吧？这个东西对他的，当然有些情况是特殊啊，孩子这个言语功能有问题，那你需要做这个完善的听力学检测，因为我们有一部分听力学检测是需要外耳道通畅的，当然也并不是绝对的，有一部分听力检测是不需要这个外耳道。通畅，它直接可以检测内耳的功能的。当然，有的时候像要插耳蜗的状态的话呢，必须是要保证外耳道的这个通畅。那成年人就没什么问题了。成年人的话，我一年也
很难很少或者说让人再去点药，基本上都能干出来啊。哎，喂，勾出来，勾出来，说的这话有点糙了。好，这个老爷子的丁丁块啊，攒了有年头了。这个清理完了以后，去做了一个听力检测啊，是一个老年性耳聋。哎，他这个年纪在这儿摆着啊，所以跟这个东西没多大区别。像他这个呢，还比较叫什么疏松啊，没有像咱们有一些那种顶天立地的堵得那么瓷实。这个松松垮垮的，边上那点缝足够它传递声音了啊。清理不清理，对它的日常言语交流没有什么实质的影响啊。它本身那样功能不好的话，啊，你这东西在那儿清理完，它还该听不见还听不见啊。所以说，这个底下问这个爷爷奶奶的这种事儿啊，不勉强。如果爷爷奶奶腿脚好，那上医院看看可以啊。如果有的时候下楼都很困难，坐轮椅那就算了，别折腾老人了。前面是丁丁块啊，后边这个是一个比较大坨的这个真菌啊。这人还是双耳，都是双耳啊。刚才那老爷爷是双耳。真菌呢，有的时候也容易漏啊。像这种干燥的话，容易跟耳屎。叮咛啊，看叮咛这个混淆啊，但如果没有内镜啊，没有操作的足够的操作经验啊，特别有的人拿棉签杵了一下，说拿棉签，这个棉签啊，对耳朵来讲没什么实际意义，我就老说跟眼挠其实区别不大，解决不了什么问题啊，有时候反而添乱。你像这种拿棉签一杵啊，这个最外侧的这些块儿被顶起来翻起来的时候。为什么很多医生有时候就误诊，就认为，哎，你这就是耳屎多了啊？因为他没有内镜，用肉眼的话，你看，如果拿棉签把它杵成现在这种状况，医生很容易就认为，哎，这东西就耳屎多，那你就冲洗吧，啊，点药吧。有一些真菌呢是粘性的啊，就跟粘块、脓块似的啊，就会被误诊为中耳炎。长期点这个什么养不杀星啊，点这些破玩意儿。真菌的处理呢，其实也非常的简单啊。这个说出来没什么特别复杂的，清理完了上药，就这么两点啊。就把大象关冰箱，拢共分几步啊？咱们就是把真菌治疗好啊，拢共分几步，清理上药，就这么两步，比那个大象关冰箱还简单。这种干燥的呢，拿钩针直接清理啊。刚才它的鼓膜表面还剩一层真菌的菌胎啊，这个点点药水，稍微让它黏糊一点，让信气呢比较好操作。有的这种干片儿，直接拿钩针上去挑不是不行啊，但是有的时候有些人疼啊，配合不好啊，容易损伤，不是特别安全。信气不是信气，浸泡完了以后啊，这个黏糊一点啊，信气你看，往上一嘬。擦，这一片就下来了啊。这个时候真是要屏住呼吸啊，屏住呼吸啊，打个嗝反正都容易出问题。然后再打药啊，这个打药咱们最后一块放吧。实在没有内镜操作，或者是没有这种啊细的这种显微的。信气管打药的话，那退而其次就是用棉签涂啊。这个时候棉签，而且要用的话也是婴儿用的细棉签啊。成人的话要用那种婴儿用的细棉签去，操作，而不是说用普通的那种单头棉签。那个东西本身很多人耳朵根本进不去，你别说上药了。单头的那种棉签啊，尤其是木头杆的，根本不是用来做外耳道操作的。木头杆那棉签还有个毛病啊，它那个头卷的比较松，因为那种批量生产，我不知道是机器还是小作坊人工搓啊，这个不清楚。但是那个普遍的那个木头杆棉签质量不如塑料杆的好，
那个棉签头掉进去的这种情况，基本上我遇到的90%以上都是那种木杆棉签导致。这一层一层，好多人自己有的时候拿什么小夹子呀，自己在那夹，我就说你们就别闹了，你夹也夹不干净啊，还稍微一不小心就把那个外道捅破了。这里边要破那是太容易了，不破是不容易。这皮底下就是骨头啊，一点缓冲都没有啊。好多人喜欢看干片，我估计就是愿意看这个。滋啦一片撕下去，这个然后就露出比较平整的这个皮肤啊，好像有的人愿意看，是不是就这种啊？这个病例也是啊，之前在某种场所吧，我就不说是哪儿了，某种场所免得人家过来打我，就某种场所反复的去清理啊，当时觉得挺舒服，但是去的多了就觉得有点纳闷，怎么就是他去的多啊？哎，有时候后来想想也挺无奈的。这个有医学知识的医生啊，这个拿耳泪镜操作的人少啊。这个没有医学知识的人啊，没有专业医疗技术，也没有专业的消毒条件，因为这个东西是要消毒的呀。很多人问你这弄完跟下一个人直接用吗？当然不行，这个是要我们医院有专门的这种消毒剂啊，还有高温高压的消毒锅，这要消毒的。有些人为什么好好的没事儿的去弄一个耳朵就出现了真菌呢？你自己琢磨琢磨吧啊，那不是医院，他没那条件啊，那东西不是说拿酒精什么东西，拿水冲冲就完事了啊。都把这个证据哎挑下来，这个是同一个人啊，这人是左右两侧啊，这个我忘了啊，这人好像是一个人来的，这经常还有这个组团来的啊，周围的人都说很羡慕，说你有这个多好，我说别闹了，你这是遇到我，你要是遇不到我，碰上那不靠谱了，你真是折腾你几个月啊，我遇到的病人为什么有从。我就不说是哪儿了吧，容得罪人。这从全国其他的一线城市飞过来的，就是因为在那儿折腾几年治不好啊，一问这压根儿就没正经治过。你这玩意儿没病没灾的最好啊，别老盼着这个是自己有这东西，你平时在视频上看看过过瘾就得了啊。虽然说这种大坨的东西拿出来的瞬间挺舒服，但操作的过程啊，包括上医院很麻烦。这个看病挂号，经常有时候排不上，还一来回路上再加上等，基本上最少半天吧，啊，最少半天的时间。医生的这个目的就是尽量少让你来啊，能短的情况下少让你来。原先最早我没有内镜的时候啊，在用肉眼就去处理真菌的时候，当时没办法，就只能拿棉签涂。那很多人不会用棉签，我只能说你上医院来，我给你涂。现在有了内镜以后啊，直接可以把药打进去的这种时候，就可以大大的减少来医院的次数。我觉得这是一个医生应该能够基本做到的啊。如果你让病人天天来，有些不需要的情况下啊，他你没那技术条件那是一回事，你有技术条件还让人天天来折腾，那你自己琢磨去吧啊。刚才的这个哥们儿，对啊，剩下一点碎渣子啊，还是这个关于这个液体啊，两种双水碳酸氢钠第二液都可以啊，有哪个用哪个。双氧水就起沫比较多，那个有时候干的要稍微慢一点，因为泡沫在里边的话，这个我现在有的时候手边有什么就用什么。这个碳酸氢钠的溶液啊，一般3%或者4%都可以。这东西根本很便宜啊，但是我看药网上卖的挺贵的，哎，这个没办法。双氧水便宜啊，双氧水的话几块钱买一大瓶。100毫升，
出溜出溜啊，处理完，清洗的倍儿干净啊。然后最后打药啊，把这个软膏打进去。真菌的这个治疗效果因人而异啊，有的人一次两次就没事了，几年都没事，有的就少数人。即便就是用了按照我这个方法，仍然反复折腾啊！我遇到过几个比较顽固的病例啊，这想想也头疼。抗真菌的药都换了好几种。好，这个裱花，这个咱们老铁很熟了啊。这个来处理真菌的很多粉丝朋友来之前就很明确的知道自己是因为看过拿耳内镜自己看过。再次强调一下啊，市面上所销售的这种啊简易的耳内镜，只是让你来做观察的，不是让你来过手瘾的啊。那东西虽然说很多地方还有教学视频，告诉你怎么用，那玩意儿瞎扯啊。你那东西就是一个摄像头啊，对于这种有疾病的真菌啊、单质瘤啊，自己平常观察。好，今天的视频咱们就到这儿了啊！说了一天话，实在太累。哎呦，今天有粉丝朋友觉得很遗憾，说这个满腔热情跑过来以后，看我面无表情。哎，大哥，我这一天了，这个话都说不出来了啊！拜拜。